那我这次的作品跟过去在参加奖赛的时候的表现比较不一样，因为现在已经不再参加奖赛了，就比较强调书法跟自己在日常生活中的关系所以平常读书或者是在思考相关的一些字句不错的就会把它记下来，然后作为书写的题材。那这次有蛮多的作品都跟庄子有关，因为这跟我现在的一个思想的研究，好像背后的这个相望跟这次的展题相望于江湖都是有密切的关系那这个相望其实是有点类似我们的放下人跟人之间关系的这种纠葛放下人跟艺术的那一种消耗自我的那种追求，而是一种自在的一种方式。所以这个就是在去新浦仓的时候写大字的时候偶然留下来的作品，他觉得好像还蛮有意思的，在后面就提了一些文字就做成的作品也是一个蛮偶然的作品。大家好，我这次在鹿港公会堂的展览相望于江湖林俊成暨墨尘书友书法联展。那这次的展览距离我上一次的个展已经10年了刚好差不多10年。上一次的表现就是比较强调各种书法的形式的表达某种有点在强调自己各方面的能力。那现在这10年来，随着自己在学术研究以及在创作的各种思考，发现回归到一种自然的书写才是书法很重要的一个内涵所以就比较强调日常生活的阅读思考的内容，然后把它书写出来，所以强调一个自然而然的表达方式很多的内容都来自于庄子，这当然跟我的研究有关。那庄子跟书法艺术有很密切的关系，因为它提供了很多书法创作者自我反省跟艺术之间的关系很多的资源那这次有蛮多大致的作品就是跟庄子有关的内容。那当然里面也表达了我对庄子的一些思考。那这次除了我的作品，还有墨尘书友，那这些朋友们都是常常到我工作室来互相切磋交流的同道。那我也邀他们一起来展那也为这次的展览增加更丰富的这个表达方式。谢谢。从9月11到11月13南龙公会相望江湖。